因为这房子都交不起了，所以尽量的就是我提前回到我们那个静江区，我姐姐呢帮我刷新了一下，然后呢就是住在这个地下室，姐姐呢给了我买了两个抽湿机，每天呢有800-1000毫升的往外抽，都是确实是早上起来摸摸墙都是湿的，现在就是装了。其原因呢就是说一想呢就是说省一个钱，在这一路那里有更困难，也就是说坐牢的这一方，所以就是意义点是。我对于我个人呢，就是说现在呢，不允许我出门留学，尤其是到北京，那是绝对是禁止的。那么，所以我跟我姐姐讲呢，说去北京，我姐姐呢，当面呢开始没有回绝，但是过了几个小时后，又打电话给我，就说不能去北京。实际上，原因呢，大概就知道了。虽然就是说，最严重一次嘛，就是说，我很想去去扬州，我以后呢就是到我家来就这了。那么后来以后我跑到这个长途通站，说可以去平乐湖嘛，结果以后5分钟之后也不知道怎么就知道了。结果5分钟之后呢，就来警察把我带到餐厅嘛，到了餐厅吃饭就要回去了。目前就是说回头来的话呢，就是说他们都是，甚至于来一个很好的朋友，那么就是说他非常清楚，当时呢就是说跟我说，是非的跟我说，我很想就是出门进来给你很难看，但是他妈这个担心就是发生这件事情就又敲门了，所以这是现在的情况就这样。那么像以前那样的对你采访嘛，那是根本不可能的事儿。这动物来源是因为尤其是这个股市，以前呢在股市里面呢还有飞车股嘛赚点钱，现在呢股市烂成这样，是干脆就没办法实现老本嘛。现在捐款呢确实比上半年捐的少多了，所以你看我申请了房子，也申请了低保，都可以回去了。